健康讲堂 eHealth 第180讲。今天我们来谈谈先天免疫及后天免疫。新冠肺炎病毒肆虐，我们人人也知道说免疫力对我们身体太过重要了，所以呢，今天我们来学习什么是先天免疫以及后天免疫。先天免疫呢，是我们与生俱来的免疫力，就当我们生下来的时候，我们身体有多少的这个免疫的能力。适应性免疫呢，或者是我们叫做后天免疫呢，是我们的免疫系统后天学会应对入侵物的反应。当一个妈妈在怀孕，甚至当两夫妻还没有怀孕结合的情况之下呢，两夫妻的体质已经决定了他们在结合之后，在妈咪孕育那个宝宝的时候呢，给了他这个宝宝先天免疫能力的条件了。就是说在他孕育这个宝宝在子宫里边的时候呢，他做了些什么东西，他有吃对或者吃过的营养，他有做好他的4大养生文化，让这个宝宝在健康的子宫里面健康成长的话呢，那这个宝宝的先天免疫能力呢是会比较优质的。那后天免疫是什么概念呢？就当一个小宝宝被生出来的情况之下，我们每一天每一分每一秒呢都会接触很多的外在的一些敌人，就比如说细菌啦、病毒啦，或者是一些空气的微粒子啦，或者是一些的污染物，这些呢就是让我们的免疫系统呢学会如何应对这些入侵物入侵到我们身体里面呢，是如何让这些入侵物不要在我们的身体里面造成破坏的一个训练。所以呢，先天免疫和适应性或者是后天免疫呢，它是非常密切的配合以及合作的。要先天免疫要准备要做得好，根基要打得强，同时呢这个适应性免疫或是后天免疫的功夫呢，如果呢我们同时呢无时无刻的从出生直到不管您是什么岁数，不断的让它越来越健康越来越平衡更强壮的话呢，那我们的人体才能有能力保护外来入侵对外来入侵物的伤害的。人一出生就具有先天免疫力啊，这是人体对于入侵物迅速做出的第一个反应。就比如说什么呢？当我们有细菌病毒感染的时候，我们身体的一系列的反应就比如说体温会升高，然后呢可能会产生体温升高就是发烧啦然后呢会产生多余的粘液，就比如说流鼻涕啊、打喷嚏啊我们将这个入侵的这个废物呢排出体外。所以呢我们叫这个叫免疫反应。所以各位我们不要太过紧张，今天我们发烧了，我们的温度提高了，那是不是赶快要把这个烧给降下来烧安勿躁我们的这个发烧呢，其实呢一般上一个人如果是体温呢，他烧到42度摄氏42度才会影响到我们的脑所以呢少过42度的话呢，您放心我们的这个烧呢其实呢是我们身体的一个免疫反应，是我们的身体的免疫细胞它正在跟我们的细菌病毒在作战，然后呢有的做出的反应而已。当我们人体的体温稍微升高的情况之下，我们的免疫力我们的免疫细胞呢它才会比较活跃，所以呢它才会有更好的攻击力去抵抗掉入侵我们身体的细菌病毒。所以一旦呢我们的这个细菌病毒呢被我们的这个强而有力的这个抵抗的细胞呢给抵抗掉的情况之下，它被摧毁掉，那我们的烧自然会降下来，这个是我们身体的很自然的很天然健康的一个反应。当我们的身体呢把这个免疫细胞把这个细菌病毒给摧毁掉的时候呢，这些细菌病毒呢都变成很多很多的垃圾跟尸体在我们身体里边然后呢这些我们身上有很多的清除的细胞，就包括我们的肺部里边我们很多的这些的清除细胞呢会去把这些尸体也好，这些我们呼吸进去肮脏的这些细菌病毒啦空气啦把它给吞噬掉，然后呢
自行爆裂，变成一些的粘液，一些的比如说鼻涕啦、痰啊之类。所以呢，当我们的免疫系统、我们的清除的系统是强壮的情况之下呢，我们就有能力把这些痰给咳出来，把这些鼻涕呢给擤出来。所以呢，我们这个入侵物呢，它就不会更深入的。所以呢，这个也是一个免疫反应，就代表说，哎，恭喜您啊，你的身体的这个免疫系统的清除功能还是可以的，还可以把这个入侵物呢给清除出体外。所以呢，我们也不需要太过的紧张。小朋友一点点的咳嗽，这个流鼻涕，或者是呢，有一些小痰的话呢，那基本上呢，我们更需要呢，用什么正确的方法，把我们身体的这个免疫系统的功能提升，让我们的清除细胞呢更有能力的去做这个清除的工作。所以呢，我们看到这个免疫反应的话呢，我们其实呢应该更安心的。那适应性免疫或者是后天免疫呢，是我们人一生中遭受到外来入侵物时所获得的免疫。这个免疫能力呢是怎么样的情形呢？免疫系统呢遭到入侵物的时候呢，就会产生特定的武器，就是那个抗体，来对抗所谓的这些细菌病毒的攻击哦。而且呢，当它对抗完的时候呢，它会对这些入侵物呢形成记忆力。身体可能需要大约5到10天才能产生抗体。所以，但是当免疫系统呢再次遭到相同的入侵物的时候呢，之前形成的记忆力呢，就能让免疫系统呢迅速的采取行动，因此呢，可以防止同样类似的这个感染而引发的疾病再次发生。所以现在有些人开玩笑说，如果那个人感染上了新冠肺炎病毒的话呢，可能他就可以免疫了，他就可能再不会感染上了。这个有一半是对的，有一半是不对的。怎么讲呢？他的对呢是在于，是他已经有特定的这个后天免疫了。对什么？对他第一次感染到的这个新冠肺炎病毒的品种呢，有可能呢，他身体已经有抗体。因为它已经被入侵过，所以呢，细胞有了记忆力，所以呢，它对这个品种有可能在特定的情况之下，它有免疫了。不过呢，它也不要高兴的太早，它也是需要做防疫，是因为如果一旦病毒变种的话呢，变异的话呢，这个身体呢也对这个新的变异病毒就没有免疫力了。不过它也不会完全没有免疫力哦，就看它的先天免疫的功能吧。那个时候，所以今天您看，当我们孕育小孩的时候，我们要如何的让这个小孩在我们的这个身体里面呢，已经有很好的这个免疫的基础，非常重要。然后呢，当我们把他生下来的时候呢，那我们的这个后天免疫力对他就非常非常的重要了。包括我们今天，我们不管处在怎么样的一个年龄，我们这个后天免疫力是靠我们什么方法来提升跟保护好的呢？后天的免疫力真的需要靠4大养生文化来保护好，每天多吃多样化完整性的蔬菜水果，而且呢，这些植物本身呢需要富含高抗氧化剂、高植物营养素以及高多糖体的成分然后呢，要多样，就是超过20种不同种类的蔬菜水果，这样子的情况之下呢，在饮食方面呢才是足够的。除此之外，养生文化的第2个文化就是要多做运动，再来呢要平稳的情绪，同时呢要有品质的睡眠，这个4大养生话每天缺一不可哦。先天免疫我们就如果是比较不足的话呢，我们一定要有后天的免疫，然后呢，让我们的免疫系统呢不断的每天处在一个健康平衡的状态底下呢，当我们遇到任何的细菌病毒来侵占我们的时候呢，我们可以让自己的身体呢可以去就建立好这个后天的免疫。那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之下呢，我们才是有办法呢去抵抗不管今天我们是新冠肺炎的病毒，还是以后是怎么样的一些再来的世界，我们不晓得有多少的病毒在变种在变异。不过呢，只要我们打好这个免疫系统的基础的话呢，那我们就可以有一个比较放心的一个心情去应对了。今天健康讲堂 eHealth 第180讲先天以及后天免疫。
就跟您分享到这边，我是您的营养美学导师 Sydney，我们下期再会。